夜晚时刻，来到忠义里巡守队，看到分队长简秋荣里长召集巡守队队员勤务培训，特别感谢队员们的辛苦辛劳。忠义里区域大，介于工业区与老旧社区，族群不同，服务更是特别辛苦。感谢简秋荣里长以及我们里民所组织的巡守队，为地方守护幸福，大家一起加油！忠义里巡守队整队出发巡逻，